为了要欢迎女神卡卡，台湾粉丝这一次可以说是精锐尽出，扮出了最搞怪的卡卡妆。其中呢，包括有高龄80岁的阿嬷卡卡，还有年纪最小的8岁 UK 的卡卡，创下了这天装卡卡最老跟最嫩的记录。尽管说这个阿嬷呢是被她的孙女逼来的，但还是呢兴高采烈的参与。小妹妹看演唱会看到兴致盎然，她说：“这个姐姐真的是好玩极了。”